公元670年，唐波大飞川之战爆发，总兵力吐蕃40万，唐军5万。攻击先由唐军发起，薛仁贵首战河口获胜。下一步计划占据乌海，寻敌主力，伺机决战。副帅郭岱峰是扼守大飞岭，为唐军后援，总目标将吐蕃势力逐出青海，扶持吐谷浑复国。正当薛仁贵派向郭岱峰的传令兵还在高原上策马飞奔时，郭岱峰却带着2万辎重兵在通往乌海的道路上缓缓而行。按照郭岱峰的推算呢，此时由低海拔地带快速推进到海拔较高地带的薛仁贵部应该已经出现不适了，所以他将要以救世主的姿态出现在薛仁贵的面前，让对方难掩惊喜。然而郭岱峰做梦他也没有料到，他的这一行带去的惊喜是传说中的分体式惊喜。薛仁贵获得的部分是惊，论亲陵获得的部分是喜。当时吐蕃20万大军正在大飞川一带转悠，试图绕到唐军背后两面夹击。就在论亲陵忌惮大飞岭驻守的唐军犹豫不决之际，郭岱峰是一头撞了过来。论亲陵是大喜过望，立刻邀击唐军，而且专门派人往辎重兵身上招呼。唐军立时陷入混乱，首尾不能相中。关键时刻，郭岱峰再次发挥极致，果断下令将辎重全部丢掉，然后带着剩余人马是边打边往山里退，直到找到了一处险要地段，据险固守，直至全军覆没。现在只剩下薛仁贵部了。薛仁贵判定目前在自己附近的吐蕃军队兵力有限，所以还不敢大张旗鼓地包围城池。不过如果继续留在乌海城中，一旦敌人集结完毕，自己就很容易被敌军层层包围，届时可真就是插翅难飞了。面临前所未有的险境，薛仁贵的选择是主动率军退出乌海城，退入大飞川，与实力尚存的阿史那道真部取得联系，然后再伺机行事。薛仁贵的判断是准确的。论亲陵此时正在动员全部兵力，吐蕃军、亲吐蕃的吐谷浑军以及附庸于吐蕃的西域各国部队正陆续由四面八方赶来。论亲陵手下的军力是越来越强，最终已高达40余万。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已经再无悬念了。一战下来，唐军是寡不敌众，几乎被吐蕃人全歼，仅有薛仁贵、郭岱峰等主将和少数士兵侥幸突围而出。为免真的全军覆没，薛仁贵主动向论亲陵派出了使者，传达了自己的态度：停战，议和。通常这种情况之下占据优势的人一般都会冷笑一声，然后撤退来时，很牛的下令给予对手最后一击。不过这一次是个例外，究其原因不外乎2点：第一，争取既得利益最大化。论亲陵他不只是一个清醒的指挥官，还是一个成熟的政治家。他很清楚唐朝的国力十分之雄厚，现在将薛仁贵残部报销不过是举手之劳，但是这一举动却注定会让大唐举国愤慨，因为奇耻大辱，倾国之师来报此仇。那样的话，胜负难料，后果更加不堪设想。所以不如卖薛仁贵一个人情，卖大唐一个人情，巩固现有成果，逼迫长安方面承认吐蕃占据吐谷浑的既成事实。第二，减少部队伤亡。虽然各类史料中都没有给出大飞川之战中两军的阵亡数字，但从此战之后，吐蕃军迟迟没有对西域采取进一步的军事行动，反倒是被于田王凭一己之力逐出于田等迹象来看呢，此战之中吐蕃也承受了不算小的损失。考虑到唐军和薛猛人本人的彪悍，论亲陵同意了薛仁贵的议和请求，大飞川之战就此结束。大飞川之战是唐朝历史的一个重要转折点。它作为唐朝开国以来对外作战中最大的一次惨败，为唐军不可战胜的传奇画下了醒目的休止符。自此，唐军退守河源一线，对吐蕃采取守势。吐谷浑则彻底陷落，成为吐蕃之别部。消息传到长安是京师震动，皇帝陛下尤其激动，连续几天都愁眉不展，因为他的整个布局都因为这次大败而被迫修改，毕其功于一役变成了毁其功于一役，这个心理落差实在太大了。于是
不等成功撤退的薛仁贵等人回京，盛怒之下的李治便派特使赶到军中，将主将薛仁贵等3人借送京师问罪。是啊，无论你们是谁先犯了错，反正你们是把朝廷的脸面都丢尽了，而且还赔上了数万将士的性命，不办了你们怎么跟天下人交代？当然呢，虽然3个人被逮捕入狱，经过审判认定有罪，但念在旧日的功劳上3位最终都免于了一死，可是也是被废了武功，贬为庶人。不过是金子那总会发光。不久之后，薛仁贵又重回辽东，在老帅李绩的带领之下，踏上了东征高句丽的战场。